数字经济、健康领域可持续发展，他们是有很清楚的目标。在中东地区，恰恰他们现在在转型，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人工智能跟医学会融合在一起，就是我觉得人工智能能不能够代替医生？现场非常感谢您接受我们这次的访问。您觉得中东这边的科研或者是各种治理方面发展的前景？其实我们香港科技大学，我们都希望可以深化跟中东地区的跟他们合作这方面，就是有几个考量，还有这个发展的这个思考的那首先呢是我们希望可以配合国家的那个发展大局，因为这是中国跟阿拉伯国家其实都已经有很好的这个合作的关系，比如说是2024年已经是建交了40年，那所以在不同的领域，比如说金融科技其实都一直在深化。那我们香港科技大学希望在这方面可以配合国家对外的这个布局。这是第一个考虑。第二个呢，就是因为香港其实也一直在深化跟中东地区的那个合作的关系。那我们也希望可以就是配合香港在这方面的那个发展。那我们香港科技大学其实是香港第一所研究型的大学，所以在不同的领域，在科研的领域呢，我们有很多优势。那这个其实呢，因为这个中东地区呢，他们也在转型，他们很多国家呢，现在都希望可以就是支持转型。那我们科大就希望可以借着我们比较国际化的优势，而且我们在科研上的一些领域的优势，可以在这方面呢跟就是阿拉伯的国家可以更深入的合作，不管是在科研方面，我们在人才培育方面，我们希望也可以做出贡献。就像您刚才也提到了，中东地区它在进行一个转型的过程当中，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会不会在科研这方面遇到一些问题或者挑战，是需要内地或者香港的一些企业或者是高校来帮助他们的？双方有没有这样一个互相需求的关系？我觉得就是这个是双赢的嘛，我们要找一个方法，呃，就是中东地区的他们那个需求，他们在转型，那有不同的领域，他们已经是他们发展的方向，比如说阿联酋，它是在这个数字经济或者是这个健康领域他们都是希望是他们重点的发展的方向。而且呢，他们也说在2050年，他们的目标是要零排放，所以在可持续发展，他们是有很清楚的目标。而且呢，在卡塔，他们也是把这个人工智能还有这个健康这方面的发展，也是他们的目标。所以在我们香港科技大学来讲呢，这些都是我们做的也比较好的一些领域。像我们人工智能现在是全球这个领域的排名是前20。那所以呢，我们是可以辅助他们，比如说在人才的培育，我们有很多非常创新的那个课程，就是可以让他们的学生，就是通过，就是大家这个上学位的这个安排都可以让他们有机会来我们科大，接受这方面的这个训练。那在他们就是比如说技术转移，那我们科大在这方面也是做得非常出色的。我们就是从小以来就是对这个培育初创公司、对创新都很重视，所以在这方面呢，我们也可以跟他们分享我们的经验。而且我们不只是在清水湾的校园，我们在广州也有一个校园，我们在整个大湾区经过多年的布局，不管是在深圳、佛山还有广州、南沙，现在最近我们在上海也有一个中心。
那所以整个我们在内地的布局都可以跟这里的大学跟他们共享，所以在平台方面的这个共享，我觉得也是辅助他们转移的一个技术转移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所以那相反来讲，像我们的初创公司，他们也希望在这里有平台的话，那我们也可以借助跟他们合作的这个关系，来辅助我们的老师、我们的校友，就是在技术转移方面可以有这个平台。您刚才提到具体的就是双方其实可以理解为这个产学研的结合，对，就怎么样能把一些好的科创公司给推出去，比如说来到中东国家，那在这种方面，中东那边他们的反应如何？就他们对这方面是不是真的感兴趣，或者是说是直白一点，是愿意投钱给我们去做这个事情？其实我们的初创公司已经参与了他们一个科技的那个投入的那个基金，所以呢，他们也在香港也有很多活动，我们的初创公司也有参与，所以我们觉得这个深入的合作其实是双赢的，因为我们可以把中东的一些企业，就通过我们在内地建立的平台，这不只是香港，只是通过香港作为这个超级联系人的这个角色，把他们引进内地，因为我们科大其实已经在就是建立这个我们叫做科大创新带，就是从香港清水湾校园开始，完了一直就是在大湾区不同的城市，完了现在还在长三角，在上海。我们叫这个是科大的创新带，那我们可以辅助这里的企业呢，让他们可以就是有这么好的一个平台来发展，而且香港是作为这个高等学府，是全世界呃有5所大学是排名前100，这也是我们香港的一个优势。那我们科大怎么样来一起来推动香港成为这个国际的教育枢纽？就是我觉得我们有很多方面可以贡献，比如说我们一直跟国际很多这个顶尖的大学有合作的关系，很多交流，而且呢，我们其实有很多活动，这是国际的活动，比如说最近的这个世界经济论坛。有这个世界顶尖大学的这个领导的论坛，我是香港唯一一个校长给邀请去参加，而且世界经济论坛它有一个是世界青年领袖的课程，也是在科大举办。那有很多方法可以吸引世界各地的那个顶尖学者来到科大，也可以吸引这些年轻的人才来到科大。这当然包括是在中东地区的大学，所以像我科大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平台，可以，因为我们是很国际化，那他们这些学生来了科大，我们就支持他们，给他们一个非常好的环境，给他们很多交流的机会。我们差不多一半的本科生都有到外地的这个交流的这个机会，所以我想总的来讲呢，我们科大希望通过我们自身的优势，跟中东地区的大学建立这个深入合作的关系。其实我们的想法就是，在培育方面，培育人才方面，我们可以合作；在科研协同发展方面，我们也可以合作，甚至是转化方面，我们也可以给他们很大的支持。可是这个是双赢的一个安排，这不只是对中东地区大学，对他们来讲，这个是可以辅助他们。对我们自己来讲，对我们的学生、我们的老师，也是给他们很好的这个发展的机会。因为我们不是只是说在香港，我们是跟国际联系，
那在中东地区，恰恰他们现在在转型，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再追问一下，就是您这一次参加了，相当于是 WGS 和 WLS 两个队有所参与，那它也是第一次有这个科研方面的一些领军人物和政界的进行一个直接的一个交流。那您觉得这是不是未来的一个很强烈的趋势？包括这一回两个峰会，其实它的那个 AI 都是一个非常焦点的话题。您怎么看之后未来人工智能对治理以及科研方面对全世界的影响，以及香港能做出什么改变的？其实人工智能，我觉得它已经对各行各业都有了这个翻天覆地的这个影响。那不只是教育，还有科研。那在这次的我参加其中一个论坛，就是其中一个想法就是怎么样可以把不同的科技把它融入我们平常的科研的项目里面。这是科研方面。可是在这个教育方面，其实我们科大也是香港第一所大学，把 ChatGPT 就是接纳，就是鼓励我们的老师、我们的学生，他们要好好的利用这个新的技术。所以呢，人工智能，我觉得这是已经改变了呃我们很多教学的方式。也改变了，也让我们在不同的科研领域可以做一些我们以前做不到的这个研究。而且呢，在我们未来的这个医学院，我们现在筹建嘛，就是人工智能是在我们这个医学院的课程里面是会扮演一个不可替代的角色。我们现在把人工智能跟医学会融合在一起，在这个课程里面。所以我觉得香港，甚至我都是世界各地对人工智能，可以把它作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工具，来让我们的工作可以做得更好。刚刚听到您提到关键词就是工具，对，人工智能只能是作为一种帮助我们的工具啊，会影响我们整个医学的人所在这个环境当中的重要性。对，讲得非常对。就是我觉得人工智能能不能够代替医生，我是觉得是不可以的。因为作为一个医生，他照顾病人，他必须要有同理心，他必须要啊、就是由这个医生需要的跟病人之间的那个关系必须要沟通。其实人工智能是可以辅助让医生做得更好。因为它是一个譬如说医生要写报告，现在是很快的，人工智能很快就可以把这个报告写出来。人工智能也可以辅助医生，就是处理一些大量的数据。这个是人工智能可以做的。就是医生他本身跟病人沟通，这个同理心，他是应该是必须要有这个人文这方面的这个培养，才可以做得到。